做一个统计分析嘛，那一样的，我们有这个，哎，有这个号码啊。地方的话，你可以取它一个名称，第一名称哈，比如这个叫大乐透的号码 ，OK 啊。然后第一个名称，那这边的话拿那个上个礼拜来修改，啊，其实一年全部是不分年，所以你可以把什么把这个拿掉一下，然后最后的话就是几率合计排名 ，OK。那号码部分的话呢，就是1到49号，所以把41跟42选起来，然后向下填满，然后并且把这个范围的框线也许再加一下，也许把这个框框再利用这个框线哈，这边有个框线，把它的所有框线再加一下，好，然后最后的话呢，就是把几率合计排名算出来，好，然后也试着呢完成那个哈统计分析啦，我想最后做出来的结果。可以参考那个上个礼拜的内容，哦，然后最后一样嘛，哦，也许你就是在旁边呢，哈，哦，再复习一下那个大乐透的，就是说，我们上个礼拜的那，就是类似一样，哦，把那个按钮也试着把它做出来看看，哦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得到最后的结果嘛，哦，最后的结果可以看得出来，哦。号码大概就那几个，不过可能会有一个问题，哦，我不确定说这一次 会不会也发生，就是呢它的名次，哦，好像有一样的，所以，哦，假如名次有一样的话，哎，那你可能要想其他的办法，就是你排名啊，如果一样的名次的话，那这个地方，哦，哎，来，我这个好像 没有切换了 OK 好，所以，哦，如果这个地方最后做出来的话，就是跟上个礼拜这个部分哈，哦，一样的方式啊，就是把这个栏位名称加，只是说没有两年，只要一年就可以了，所以合计也不用，所以这个合计栏位也不用，然后就可以做排名，根据它的几率算出它的排名，然后把那个最高的那个七个名次啊，哦，也把它做出来，所以最后这个地方也许可以再加一个，也像啊前七名。OK， 然后哇这样子，那一样哦，到第八个吧。不过可能会发生我刚刚讲到的，就是说，可能会有那个相同名次的问题发生。哦，如果相同名次的话，那你就要想办法。像好像上个礼拜有同学遇到类似状况哦，因为他可能统计的范围错误，所以他发现居然有相同名次而造成程式的错误哦。好，那请各位就后面部分啦，这个应该跟上个礼拜一样啦，所以这个就不演示啦。其实这边的话几率就是用什么用 COUNT 嘛，然后再除以 COUNT， 然后再用 RANK.EQ， 那最后的话排名就用上个礼拜的程式来练习看看。OK， 好啦，画面再还给各位齁。那剩下时间的话呢，就给各位齁把那个几率啦、排名啦、前七名的部分把它试着做出来。那因为有一些程式码跟上个礼拜基本上一模一样，所以甚至你可以直接拿上个礼拜的程式码贴过来改就可以了。哦，至于要改哪些地方，可能要稍微再看一下哦。